小蓝鸟就剩小尾巴蓝了，哎呀，褪毛了，变成这样了呢，也挺好看的。它应该是个小小蓝鸟，还没有长出蓝毛。睡觉了，好吧。这一只就是小蓝鸟，它尾巴是蓝的，现在褪毛了。小蓝鸟现在变成这样了，褪毛了。小蓝鸟褪毛了，变成小灰鸟，只有剩一个蓝尾巴。这太干净了，它只有在春天求爱的时候是蓝毛，现在就剩一个蓝尾巴了。它就是小蓝鸟的雄鸟，雌鸟比它的脑袋窄一点。